老师好，接下来我要改一下答案名称哦。哎，海洋生物大探索在这里啦，对它按两下，不够要按三下，再一次哦，点一下是选位置，一二三，哦，如果选三下没有选完，请你再把蓝色往右边拖曳，蓝色的地方哦，拖曳完再来做什么事情呢？拷贝文字啊，拷贝文字，接下来改档名就在左上角这个箭头点一下的重新命名。然后再点一下，做什么呢？贴上就不用打字了。